这台奔驰 ER60 发动机启动延迟有异响，现在我们来看一下故障现象。好，来启动啊！听到没有？这么大的声音，人家的拖拉机还行。现在我们先用电脑读一下故障码，电脑诊断的结果已经出来了。故障代码呢，就是让我们修理工闻风丧胆的 P0016。进气凸轮轴气缸裂迹的位置与曲轴相比不可信。根据这个异响，还有这个故障代码的分析，肯定是正时链轮的毛病了。话不多说，直接开搞。这个顶链器在发电机下面，所以要把皮带拆掉，发电机拆掉。修了这么多年 BBA， 其实奔驰的发动机质量还是算挺稳定的了。就是链轮损坏这个毛病是奔驰前期都逃不掉的。但是这个链轮呢，它又设计的非常合理，非常容易更换，只需要把这些气门室盖、旋盖拆掉就可以更换了。不过话又说回来了，还得感谢这些设计师，让我们修起来的时候更加方便快捷。现在盖子拆完，我们手动盘一下这个发动机，检查一下这个异响的来源。看到没有？这个拖拉机的声音就是这个链轮发出来的了。像这种情况，链轮长时间不更换，就会导致链条跳齿，发动机损坏。你看这是什么神仙运气，2圈就直接转到了正时点上。接下来我们把曲轴皮带盘转到 OT 位置，对准上面的标记，再次检查一下这个正时的偏移情况。凸轮轴瓦盖上的标记和凸轮轴上的标记，还有链轮上的标记，3个点都是在一条线上，非常的正。接下来把这2个正时链轮更换掉，就可以搞定这个问题。拆链轮之前，我们先用正时工具卡住凸轮轴。松链轮之前，先用专用的大扳手卡住凸轮轴，以免正时工具受力变形。这个顶链器在发电机下面，我们先把发电机给它拆下来，把顶链器拆下来，接着就可以拆链轮了。这个排气链轮调节阀上面的滤网都直接掉到凸轮轴里面去了，还好没掉到发动机里面去。现在我们把链轮打开来看一下，里面坏的到底有多严重。这个链轮拆开，就很明显的可以看到，这个定位销的地方都已经严重错位变形了，卡不住了。排气的拆开没有进气的磨损严重，但是里面这个小弹片它已经分家了，所以现在只能更换2个全新的了。像这个正时链轮肯定是给大哥安排2个原厂的了，像这些老化漏水的水管，顺便给它进行一个更换。链轮调节螺丝的小滤网没有单独的，所以现在只能更换1个了。别看眼前这些不起眼的小东西，埋头老黄牛是绰绰有余了。别的都还好，就是这个月牙水管设计的有点费腰。现在水管换好以后，这些零部件清洗干净，我们就开始安装链轮。这个链轮也是有区分的 ，EXH 装在排气 ，EIN 装在进气。安装这个链轮呢，按照它的正时标记直接对上就行。安装链轮调节螺丝，用手压一下，看有没有卡滞的现象。排气也是一样的装法。在安装顶链器之前，我们先进行复位。第一步，我们先把这个卡簧卡到第2个台阶，卡簧的缺口跟这个卡槽最好在一条线上。接着转动卡箍，把里面的锁片拿出来。现在我们手动把这个顶链器给它压回去，听到咔的一声就压好了。卡好以后，把这个锁销放在最上面，这个导齿朝前。然后把这个卡箍转动90度，顶链器我们就复位完成了。紧链轮螺丝之前，同样用个大扳手顶住凸轮轴，以免正时工具受力。链轮螺丝顶上标准扭矩。链轮紧完以后，把我们复位好的顶链器装上，把链条撑紧。
顶链器上好，可以看到链条还是松的。现在我们需要反转发动机，把张紧器弹出来，链条撑紧。可以看到现在顶链器弹出来，链条就是撑紧的。装完以后，把正时工具取下来，手动盘几圈，再次检查一下这个正时。再次把曲轴皮带盘弹到 OT 位置，对准正时标记。可以看到两边的记号非常的正。再用正时工具卡一下，非常标准。现在这些附件已经装配完成，我们来启动，听一下声音。好，来起导啊！这声音才对嘛，一点异响都没有了。现在这个故障代码也全部成功排除了。还好大哥也是个懂车的人，听到发动机有异响就及时到店维修。如果像这种情况再开下去的话，就不只是换2个链轮这么